关于说感冒容易诱发咳嗽，有的人呢感冒的症状，所谓感冒症状什么？比方说这个发烧不烧了，是吧？头疼不疼了，后背不发凉不发紧了，是吧？感冒的症状，鼻子不流鼻涕不打喷嚏了，但是唯独剩下一个咳嗽，咳嗽不好，像这个是在临床比较常见的。有的人这个咳嗽1、2个月都不好，有的人咳嗽终年不愈，常年咳嗽，1年4季不分。所以咳嗽这个症状是在这个内科当中首当其冲的一个病症。咳嗽、头疼这些都是既是症状又是独立病种。像感冒好了，咳嗽不好，这种原因多数是由于感冒期间的误治导致的。就这个感冒治疗感冒的时候用药用错了，用的不对症，感冒7天到14天，1周到2周好了，可是呢咳嗽没好。咳嗽没好的原因是什么？就有几种。第一，刚才讲一个是肺燥，第二个呢就是肺气失宣，就是肺气的宣降功能不行，这肺气没有恢复它的应有的速降功能。大家都知道肺主气司呼吸，是吧？肺主速降，它的气不往下走，瘀在上焦，形成那个肺盂的那种现象，也就是说肺气充斥在肺经当中，就导致那个咳嗽不好。所以说那个《三字经》里讲什么肺如钟撞则鸣，就肺就像那个大钟似的，一撞就响，撞就咳嗽。所以这个咳嗽呢有很多种，有的是寒邪引起的，有的是风邪引起的，有的是痰湿引起的，就是有的是肺火引起的。这肺火往往是个被动的火，就刚才像那个肺湿速降不降的时候，就容易形成肺火。所以感冒后期的咳嗽呢，也是治疗不一样，这个要分人，高矮胖瘦不同，它的病因就不同，所以治疗的就不同。